基本上跟我是吴子，大家不晓得还记不记得我很久以前有开箱过的一款火力发电炉哦。那款炉子虽然说可以在烤肉的同时呢，把这个火焰的热量转换成电力，帮你的手机充电。但是呢，后来我又使用了几次之后啊，发现呢有一些地方啊真的是有点不太方便了。例如说呢，它的燃烧槽实在是太小了，燃烧的效率又非常好，所以呢放进去的柴火要不了多久就被燃烧殆尽了啊，里面的那个空间又很小，就变成你要一直去清里面那个积碳。然后嘞，它的那个电力转换设施哦，不知道是有什么问题，火太大的时候呢，它反而会宕机，就不给你充电。所以后来我用了几次了之后呢，就把那个炉子给卖掉啦。但是呢，前阵子啊，我在网络上到处乱看的时候啊，又看到了这个东西。那我一看到这个商品就觉得，这不就是我之前开箱过那个火力发电炉的放大版吗？既然中间的这个燃烧槽改成这么大，那应该就可以改善我之前遇到那几个问题了吧？所以呢，我就远渡重洋把它从美国给买回来啦。不过呢，正当我兴高采烈的拆开包装，想要研究一下的时候呢，忽然发现这个东西好像根本不能火力发电。没错，一切都是一场误会。旁边的这个装置，它就只是一个超大型的电池跟电风扇哦，它会把风从这些孔洞里面这样子打出来。这样一来呢，它里面燃烧槽的木材，它燃烧的就会非常的完全哦，就可以做到无烟焚火。但是呢，谁管有没有烟呢？我只想要火力发电啊！本来上次跟鱼竿他们去司马县的时候，我就是要带这个东西去开箱的。结果呢，当天我发现这个东西不能火力发电的时候，我整个万念俱灰，根本就不想要把它带出门。殊不知，当天我们在司马县晚上那边焚火的时候嘞，那个调皮的风啊，一直把那个引火冒出来的烟往周围所有的人的脸上吹，吹到当天去的几个朋友鼻子都非常不舒服，晚上睡觉的时候疯狂的咳嗽，根本就睡不好。那个时候嘞，我忽然意识到，一个不会产生烟的焚火台，是不是其实也不错用啊？所以呢，这次的露营我们就来试用看看吧。反正我们工作室也还没整修好，我现在也没地方拍片嘛。好啦，总之我们今天就来试用看看这个炉子吧。那么在开始正式焚火之前呢，我们先来看一下这台机器的外观跟一些功能。那正如各位所见呢，它整个炉体它的空间其实非常的足够啊。如果是要放木材的话，应该我看我可以放蛮多的，它的容量是蛮大的。这个地方我觉得还蛮不错。然后呢，它除了这个燃烧的空间之外呢，就像我刚刚说到的，它里面有一些给电风扇的这个风走的这个孔道，在旁边这里。电风扇在哪里？这个管子上面是不是？对，这3个管子的这个孔就是连接到这台电风扇的。所以这边电风扇在出的时候呢，底下这边会出风，旁边这里会出风，那加速它里面整个空气循环。然后呢，旁边这一颗，我本来以为它是火力发电，但是我就是当天早上一打开发现，根本就没有收集热能的装备啊。它就是一个，那你现在这样直接开，可不能当一般的电风扇吹？可以啊，它就是个鼓风机啊，它就是个鼓风机。对啊，它这边就是一直出风，然后它这里就有一个洞，装上去的时候呢，这个洞就会刚好卡在这边，这样子一来呢，那个风就会源源不绝的从你们刚刚看到这些孔里面这样子吹出来。所以说我今天如果忘记带这个电池的话，我其实用什么小瓜牛或是一般的鼓风机往里面吹，其实意思是一样的嘛。好像是是不是？你用嘴巴在里面吹也是一样的哦。那你猜猜看这个东西多少钱？这个东西5、6千块吧 ？Nope。你看，更高还更低。我从美国买回来，如果不含运的话，它大概1万左右。1万，然后含运会到大概12000多。破东西啊1万，你就知道为什么我当天早上发现它不能火力发电的时候，我整个万念俱灰吧。气死我了，你知道吗？好啦，总之呢，这个东西虽然说它不能火力发电，但是正如你们跟周刚刚所看到的，它如果真的能够把我们焚火的时候的那个发烟量降低的话，我觉得倒也还行。而且你知道这个东西，它最好笑的是，它还可以连蓝牙。你看，我可以从蓝牙这边控制电风扇的大小。我觉得很没意义嘞。你在烧柴的时候，你人一定在旁边啊，为什么要无线控？不是，它这个不止可以无线控制，你还可以从它的蓝牙上面去监看那个火力的大小。哦，这个我就觉得合理多了。但是那它会显示温度吗？不会。废物。那接下来呢？时间也差不多晚了，我们就稍微等天气再暗一点，我们就实际的把它点火，然后跟我们这种传统的焚火台来比，看它们2个的发烟量跟实际的使用细节方面到底有哪些差别。
OK， 各位吃饱喝足，夜也深了，哎，我们准备来开始玩火吧。好，那我的测试的流程我打算这样子啊，我先用这一台号称比较没有烟的来生个火，然后呢，再用我们这个传统的这个焚火台来生个火，然后看一下到底谁的烟比较强。其实我有一个疑问啦，就是那个电池是塑胶的。然后到时候这个炉子点起来几百度，它就可以放到它旁边。你确定说明书上面没有说就是点燃之后要把它拆除之类的吗？没有。OK， 觉得这边这样子应该差不多了。来，各位看，哇，这个爆烟，没错。OK， 来，我们来看一下，看有没有效哦。Open。我觉得如果真的要减低烟的话，我吹个风就减低烟。其实是有机会的，因为我们之前拿那个鼓风机直接这样嘣，直接这样吹下去的时候，确实它那个火是大到几乎不会有烟的。你要去哪？喂，你有带哦？这么巧，我们刚好又有带鼓风机。来啊，我们直接实测一下，烟有明显变少。对，烟确实是有变少的，是不是吹散了吗？我们不要看。哦，又开始爆烟了，又开始爆烟了。从这个时候把它开下去，看看怎样。哦，好像火起来之后，好像有少一点，对不对？对，哎，没烟了。烟变很少了。不太有烟了，有没有？相机中蛮明显的，但是不会到完全没有。不会到完全没有，但是确实有降低了。我觉得这是因为现在这里面的这个火它还没有整个很均匀，它温度还没有很均匀，所以还是有很多地方是那边要烧不烧的。哇，火到大到这个程度，基本上都是不太会有烟的。它烟一出，是会有烟。它火变小，一颗烟就爆出来了。哦，所以这个东西就变成你风一直要在旁边吹。哦，所以这个时候这一台的优势就出来了，因为你不用管它，它就是一直帮你吹风。所以真的还是有差，真的还是有差。我觉得之前那台的火焰很漂亮，它的火球是那种我们在看那种 ASN 打 MV 的那种啊。我觉得这应该是因为它的燃烧槽的设计，它是长形的，所以它火焰出来的那个区域比较长吗？比较均匀一点。它真的是一不顾它直接是没火的，好烦哦它。所以我觉得用电动的好处就是，你只要火一起来就交给机器了，真的。但是另外一边就是要顾到它完全燃烧，它才会一直持续。真的哦，各位，所以我们已经比较出这个电动的跟这种传统的差别了。而且你们知道吗？我已经关掉风扇了，我从大概5分钟前我就已经关掉风扇了，但是还是不太会有烟，所以看起来我们已经分出胜负了。确实这一台的烟量是真的会少很多，而且如果你连这一点点烟都不想要的话。的意思吗？我把它开大一点了，它烟进一步的在减少了。确实，几乎没有嘞。它的燃烧很完全。现在我就算肉眼看也几乎不太有烟嘞。我现在在相机里面看是完全没有。好扯哦。不过我现在比较好奇的是旁边的这个风扇离那个火炉这么近，它到底会不会有问题啊？你要不要把它拔下来摸摸看？啊，我知道了。它如果一直是持续在旋转的话，它本身就是一个降温装置。哦，但是如果让它停的话就。不知道了，它这边蛮凉的，对啊，它这边没有什么温度所以你觉得这1万块是 OK 的吗？到1万块，我觉得好像有一点硬。但是我必须帮这个炉子讲一句实在话，就像很多那种什么韩国啊、日系啊、潮牌那个雷射切割机切一切，就要卖7、8千，那好像这个 CP 值高一点。哦，经理这么一说，确实是那我们来感受一下你在旁边的这个温度怎么样？就这个火看起来很疗愈。怎么了？不热？不是。对。对，我没有想到你会说对。你看这个火的大小，我的手在这里很近哦。但是现在这个温度是很温暖，它不会说让人家很烫很烫很烫的。因为传统的那个就是会有一个红外线一直照着你的感觉。对，传统的那种火到这么大的时候，基本上到这边已经是要要有一段距离的，很烫了。但是现在不会我觉得我开始喜欢这个东西了。会不会以后我就都带这个东西出门了，我就不带传统的？我觉得不错，而且我觉得它大大的缩短我们在焚烧的这个时间。真的好，那总之呢，我们现在8点50了，我们搞这个东西搞了50分钟了，我们也累了，来稍微休息一下，我们就来开开心心的烤个火吧。
热火做出来的焰射反应会是什么？哦，快！哇！谢，好帅！太拔不起来。哦，出事喽！出事了，来了，它粘在上面是不是？哇这样。哇，出事了！出事了！哇，跟我想的一哎，真的样。出事了！哎呀，所以说不用它的时候要拔起来。可是说明书上面没有说到啊。这是怎样？它上面说，嗯，它上面说，请务必保持鼓风机启用，否则电池板会有被烧坏的风险。得了！是不是跟我前面的推理一样？对不对？就是它本身是个散热系统。对，像心灵起起伏伏，你一开始觉得它烂，然后后来觉得它超好，结果它烧坏，你又觉得它烂。不是，其实，我现在不是在马后炮，我现在我刚刚真的是觉得说它应该是就是有一些说明我没有读清楚，所以我刚刚是不是有特别说有没有可能是我什么没有听清楚呢？我有补对不对？我有补那句对不对？不要把我剪掉哦。OK， 各位，转眼间到了第二天的早上了。那昨天晚上我们真的是非常的惬意，非常舒服啊！这可能是我露营以来到现在最舒服的一次焚火体验。哎，这个炉子真的是超乎我的想象哎，它从头到尾火力都非常的稳定。就到后来因为电风扇我们使用不当哦，过热移开战场。但是呢，光靠这个炉子本身的这个空气流动的结构啊，就足以支撑它维持一个非常稳定的火力。我真的是觉得非常不错啊！我要补充一点，你身上有味道吗？我洗过澡了，应该是没有味道吧？鱼竿头发有味道吗？没有哎。哇，地奇有吗？地奇头发有味道吗？好，反正总而言之呢，身上真的没味道。我昨天洗澡的时候我特别闻，衣服也没有。好，我们来看一下哈。是呢，我们现在第二天的早上了。那一般来说呢，我们这种传统的焚火台哦，它里面那个积的那个灰烬，温度它还是会蛮高的，所以我们必须要直接去冲水啊。但是呢，我今天早上有稍微摸了一下，这个燃烧殆尽呐。它现在已经几乎没有温度，我不确定它的灰里面会不会有温度，但是我现在摸外面是完全没有温度的。哦，各位可以看到，它里面的燃烧非常的彻底啊，整个都是这种灰烬。哦，好方便啊！我现在有一点点想要知道它里面的余烬里面的温度，但是我又不太敢用直接。可以啦，你火系 YouTuber 来切对，来错误动作，请模仿啊！哇，有温温的吗？一点点，比体温还低的温度，就是一点点温度的温度而已。哇，各位，我们用这个传统的焚火台有好几次经验，就是我们在倒里面那个灰的时候，一开始我们不知道里面那个灰的温度很高，热桶烧起来。对，我直接倒进热桶里面，然后在那边收一收，怎么闻到一个塑胶燃烧的味道？一看，热桶破一个洞。我自己有一次这样的经验，那我露营的朋友也有一次这样的经验，这是第一次不知道。对，有初学者啊，初学者。对，但是这个余烬完全没有温度，蛮惊人的。没有特别难清的地方，基本上就是跟一般的金属焚火台一样，拿水冲一冲，刷一刷。因为它是烤漆的，所以它可能没有办法拿那种钢刷这样子咔哧这样子刷。不过也没必要啊。对啊，也没必要啊。它其实没有卡太多东西在上面。如果你不要拿来烤肉，然后直接那个油加着那个碳直接这样粘上去的话，应该都是蛮好清的。我是真的不太建议拿来烤肉啊，除非你上面有一个铸铁锅、铸铁盘。OK， 所以清洗起来基本上也不太会有什么问题。但是要值得注意一下的是，这个东西因为它有很多这种网状的结构，它应该特别容易生锈。所以如果各位清完了之后，一定要赶快把它弄干，不要让它湿湿的摆太久，不然这个生锈一定变得超难看。好，总之呢，我们今天开箱这个炉子真的是出乎我的意料，它应该会是在接下来的几年之内成为我的主战焚火台。好啦，总之呢，以上就是我们开箱的这个 BioLite 的无烟焚火台啊。那当然除了焚火之外呢，它还可以烤肉啊，还可以烤披萨，还可以干什么之类的，它功能非常多啊。那扩展套件也非常多啊，自己有兴趣的话上网去搜寻一下。这个没有连结，不要跟我要连结，没有工商，我是买来要特当火力发电，结果阴错阳差的发现它是一个非常好的无烟焚火台的啊。好啦。
那总之呢，以上就是我们今天的影片啦。如果喜欢的话呢，别忘了点赞、分享、留言。想要看更多影片的话呢，可以点旁边小框框，或者是我的胡子 Life 给你们看一下。那当然也不要忘了，这次我们一起出来露营的各位伙伴小杰、地奇跟鱼竿，他们那边都有相关的影片，大家也一定要去他们的频道看一下哦。那今天就这样啦，我是胡子，我们下一次再见，拜拜。Hello，大家好，我是陈立，我是贺龙，大家好。这是皮亚哥，欢迎收看《超人少年》，我是胡子，我是志奇，我是徐波。哈密 Video Cat 网红馆发烧强片14天抢先看，独家喜剧大片会员无限看。他们